你轻点啊，别给他弄疼了。珊珊，哎，我跟你说，等会儿再说，人家这看病呢。怎么样了？珊珊079得了比较严重的肠炎，你要做好心理准备。心理准备？对，就是肠梗阻，也就是我们平常所说的便秘。那你让我们做什么心理准备呀？我是说这个病的治疗周期比较长，让你们做好心理准备。而且呢，也得看珊珊079自己的体质好不好，能不能扛过去。哦，你说话能不能别这么大喘气呀？吓死我！博士，我知道这种病有一定的危险，珊珊不会死吧？你放心，有我在，我一定会把它治好的。我现在能说话了吗？说吧，珊珊，你的车轮子少了一个。啊！哎呀，我去，这谁这么缺德，偷我车轱辘啊？得罪谁了这么整你？我哪知道啊？去调监控吧。算了，不用了，我这闪闪079还病着呢，回头我再买个新的换上就行了。气死我了！过来，来，走啊，来，哎。哎，你们家闪闪079怎么着了？不知道，估计博士正在给他治疗呢。哎，人家保安说了，你那个车刚好停在了监控死角，啥也看不到。这他妈死贼，气死我了！等我抓住他，我一定要把他大卸8块，我活埋了他！哎呦，冷静！哎，吃这个。好。哎呦我天，我每次喂它就跟喂一个疯狗似的。啊，你怎么还不回家你？看你心情不好，在这陪陪你。不过你的眼神倒是背叛了你的心啊！有什么事儿，赶紧跟我们俩老实交代啊！没事儿，没事儿。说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我就是现在特别羡慕你们两个。羡慕我们？对啊，羡慕你的利落潇洒，羡慕冬眠的魅力无限。宁可风，你在那说什么鬼话呢？我跟冬眠一路披荆斩棘，经历那么多事儿了，现在就你完好无缺的，你可得好好的啊！哎，就是，你有什么好不开心的？你说你既不像雷闪闪的生活，因为失恋而变态，又不像我，因为遇上了变态而失恋。你良家妇女有美好的家庭生活，好好珍惜吧啊！我生活现在就像一杯白开水，我看着闪闪为他079和他车着急上火的时候，我觉得那种感觉特别好。你有病吧？羡慕我？羡慕个毛啊你！我都快郁闷死了。你就是一个心理变态。我不管了，反正今天晚上我要跟你俩睡，而且要睡中间。跟大伟到底怎么了？没事儿，就是我觉得我的生活里不能光有他。Baby， 人越长大越脆弱，停在身边的人和物就会越来越少。我们大家都一样。行了，不想回家就不回家了。今天我们3个一起睡，明天早上一起晨练，怎么样啊？说好了，明天早晨谁不起来，谁没人疼没人爱。
不准停！好，快点，你来，老张，哎呀，长跑冠军果然厉害，保安都撵不上他。你俩跑近着点。哎，那是闪闪079吗？啊，闪闪，闪闪，闪闪，真是太神奇了！昨天还病殃殃的，今天又活蹦乱跳的了。一定是博士的功劳。这马呀，得了肠梗阻就得不停地遛，如果一旦停下来的话，就会有生命危险。啊，博士好厉害啊，果然是个神兽医。哎，内心怎么那么阴暗你？夸人家是神医就行了，非得加个兽字。他本来就是兽医。丢个轮子又能怎么样？我给你安上不就完了吗？我靠！雷闪闪，你确定你没有得罪谁吧？这不会是灵异事件吧？闪闪呢？我觉得我们去调监控好不好啊？保安说的这是监控死角，啥也怎么样？哎，如果保安有用的话，还要警察干什么呢？调监控没有用，还得靠自己。最近没有碰到什么奇怪的人，比方说什么变态、跟踪狂之类的。管他什么狂，我势必遇狂抓狂，遇鬼打鬼。你们别激动了，可能就是谁的恶作剧。那也没有这么搞恶作剧的呀。博士，半天也不说话了，你倒是给分析分析啊。照我的分析，这件事情不应该是马场内部的人做的。偷车轱辘，你说马场里面有这么多的好车，他为什么不偷别人的车轱辘，而只偷你的车轱辘？这件事情肯定跟你有关系。这不是废话吗你？婉英在开会呢。麦克叔叔，你来的正好。闪闪姐的轮胎在2天之内丢了2个，